没错，这就是我。你大概会想问，我怎么搞到这种地步的？2025年6月1日，乌克兰安全局，也就是 SBU， 干了一件像是从好莱坞电影里搬出来的事。他们花了好几个月，偷偷把无人机、特工跟装备渗透进俄罗斯，在那边的边境用货柜偷偷改装成无人机发射站，等到时机成熟，整个地狱就这样开门了。这次行动狠狠打击了俄罗斯的战略轰炸机部队，尤其是一架老飞机惨遭重创，它就是大家印象中的老古董图95。不过你可能不知道，图95一点都不落伍。这架冷战时代的老家伙，其实身上还有点德国血统，甚至可以说是全世界被拍得最多次的军机。几十年来，美国从3代、4代打到5代战机，都有跟他擦身而过还拍照存证的记录。那问题来了，为什么俄国人还在用这台古董？它到底有什么威胁？乌克兰为什么一定要干掉它？那让我来给你说说它的故事。二战以一场天摇地动的大爆炸跟之后的沉寂收场，整个世界的权力版图都被重画了。当时美国靠着原子弹直接站上食物链顶端，不止手上有核武，还有可以把它送到全世界任何角落的轰炸机。反观苏联，当时根本没辙，别说核弹，就连飞去美国投炸弹的工具都没有。到了1949年，情势出现转变，苏联终于自己引爆了第一颗原子弹，等于把核武门票给补上了。但问题来了，要怎么把这颗弹送到地球另一边还是没办法。当时他们唯一能用的是一架叫图4的飞机，其实就是一架美军 B-29 轰炸机在太平洋迫降后被苏联拿来照抄的翻版。虽然外形像样，但性能老旧，出厂那天基本上就已经落伍。反观美国那边，早就开始搞喷射式轰炸机了，就像 B-47，甚至还在研发后来大名鼎鼎的 B-52。苏联也想跟上，就把图4放大变成图85，结果表现还是不行。最后他们终于认清，得从零开始设计一架全新的战略轰炸机。接下来就进入设计局大乱斗时期，米亚西舍夫决定读喷射引擎，但其实当时的技术根本撑不起长程飞行。不过他押宝未来，觉得引擎很快就会进化成功。而图波列夫这边则走了一条比较冷门但务实的路，涡轮螺旋桨。他选择使用涡桨引擎，虽然没有喷射那么帅，但在续航力效率上却更实在。简单说就是想要飞得又远又久。真正的神助攻来自谁，你知道吗？德国。苏联从纳粹那边抢来不少科技，还邀请了一堆德国工程师到西伯利亚长期旅游。在他们的帮忙下，原本只是理论上的9M022设计，最后变成了史上最强涡桨引擎 NK12。这台引擎强到现在都还没人能超车。它那组对转螺旋桨声音超爆，吵得像鬼一样，但性能也强得不像话。图95的原型机在1952年首飞，当时装的是2台 TV2F 引擎，说白了就是2台 TV2 硬凑起来，用一个超复杂的变速箱共同输出。结果会怎样？你应该猜得到，整组炸裂。1953年，其中一架原型机在试飞时出事，机组全员遇难。但苏联人硬是没放弃，马上改进设计，换上4台 NK12 引擎，每颗引擎各带一个独立变速箱，这样安全性跟稳定度就大幅提升。虽然飞起来还是吵得要命，但速度快，航程长，高度也飞得够，还不容易故障。这台飞机被苏联当作空军革命级的杰作。1956年开始服役，然后就开启了它堪称传奇的空中生涯，一路飞到2025年才被乌克兰的平民改装无人机给打脸。但等等，我们先别讲那段。1958年，图95来了一趟超狂的长途飞行，一口气飞了17100公里，让西方国家傻眼。原本估算它大概就是每小时600公里，航程12000公里左右，但实际上几乎逼近音速，还能撑超久。关键就在于那颗 NK12 引擎，它有多神？来，帮你整理重点。推力强炸，比现在欧洲 A400M 上的 TP400 引擎还猛40%。对转螺旋桨能消掉扭力，也能减少高压音速时的推力损失，减缓螺旋桨尖端产生激波，维持效率。最扯的是，螺旋桨尖端居然能传到超音速，推力还不掉，
简直是黑科技。但说真的，图95也不是什么舒适旅游机，飞行员常常抱怨驾驶舱空间超挤，椅子坐起来像木板，而且更惨的是没有弹射椅。如果被打下来，前方机组得自己爬到前轮舱再跳出去逃生，尾炮手则有自己专属的逃生口。一开始图95只是单纯丢炸弹的飞机，但到了1960年代开始，它开始挂巡夜飞弹了。像图95K 型就能带 K-20这种超大型导弹，这其实反映出苏联军方思维的转变，远距离打击比硬闯敌区实际多了。当时赫梅雪夫超迷导弹，觉得轰炸机就是过气玩具，如果不能挂飞弹，那就只是块大铁。在整个冷战时代，图95简直就是苏联拿来秀肌肉的第一把交椅。它不止在自家上空绕绕，还经常飞到北约边界面前挑衅，逼得美军跟其他盟国飞机一次又一次紧急升空陪飞，甚至还要拍照存证。别看它是螺旋桨飞机，速度可不慢，还能在空中飞超久。对苏联来说，这就是个空中长期威胁平台，能飞去超远的地方刷存在感，尤其在极地附近来回绕，像北冰洋、阿拉斯加那种地方最常看到它出现。有些北约飞官甚至说，他们还没看雷达就先听到这台飞机的声音，因为它那组对转螺旋桨真的太吵，像空中开古镇。苏联当时把图95部署在好几个重点基地，像是基辅附近的第106重型轰炸机航空师这种大单位，平常演习和警戒秀肌肉都看得到它的身影。不过苏联跟美国的战略思维差很多，美国当时搞各圆顶行动，是那种随时有 B-52在天上绕，准备核打击的概念。但苏联不是这样，他们比较像是打仗开场铃响后才要从地面紧急起飞。这一点很关键，因为会直接影响到后面图95在战争中被怎么使用。讲白一点，如果真的开打，图95就会挂着核弹飞起来，执行所谓的末日任务。但其实图95的用处不止丢核弹，它还超会改型。比方说图95 2TS 这型是超有名的电子侦察版本，专门收情资，让北约战机抓到它都快拍到手软。图126则是苏联第一架空中预警机，某种程度也算图95的分支。图142则被改去打反舰反潜任务。更狂的还有一台叫图95L 的实验机，居然在机上装了核反应炉，试图搞所谓核动力飞行，理论上可以无限飞，飞到机组人员没饭吃为止。不意外，最后没成功。甚至连客机也有，图114就是拿图95改出来的民航机。很妙的是，它竟然是苏联历史上最安全的客机之一。虽然老实说，你打过一次大概就不想再做第二次，因为那引擎吵得让人崩溃。随着时间推进到1980年代，苏联开始帮图95升级装备，新的型号叫做图95MS，主要任务是挂巡夜飞弹。简单说，就是让这台飞机从原本的直接丢炸弹变成远距离发射飞弹的空中货车。MS6 型能在机舱里面放6枚 K55巡夜飞弹，而 MS16 型还能在机翼下多挂几枚，让它变成真正的飞弹发射平台。这让图95的实弹能力大升级，不需要飞进敌国领空就能发射飞弹打到几千公里外，打谁都不说明，但你懂的。到了2010年代，俄军又开始给图95做新一轮的现代化升级，叫做 MSM 计划。这批升级后的飞机重点放在电子战跟导航系统上，拆掉原本的尾炮塔，装上新式电子干扰设备 Meteor NM2，驾驶舱整套换成数位化，银幕一推，看起来就像现代战机。装了 Noveva 雷达系统，可以更精准抓目标。导弹也更新，像是 K2111、K2102，还有后来出现的 K2555，全部都可以装核弹头，也能打常规目标。所以你别看图95老，它飞起来还是很有杀伤力，尤其在21世纪的战争里。然后到了2022年，俄罗斯全面入侵乌克兰，图95又上线了。这次它不只是背景板，而是真枪实弹的从俄国内陆直接发射 K2101巡夜飞弹，攻击乌克兰的城市、电网、军事基地，甚至后勤通道。这些飞弹一来都是整波发射的，一次好几十枚，让乌克兰防空系统忙得不可开交，也造成不少破坏。
问题来了，这样高杀伤力的战略武器自然也成为头号目标。乌克兰安全局，也就是 SBU， 当然不可能坐视。于是他们从2024年开始密谋一场叫做“蛛网行动”的精密攻击计划。SBU 的做法超聪明，他们把一堆货柜改装成看起来像一般平房的无人机发射基地，里头藏的是光纤控制的长程无人机。这些货柜被偷偷运进俄国境内，一切都在俄军眼皮底下完成。然后在6月1日凌晨，117架无人机同时起飞，直冲俄军的远程轰炸机基地，像是伊尔库茨克州的乌亚尔跟摩尔曼斯克州的奥列尼亚。这2个基地都有图95驻扎，另外还有2个目标也被攻击，其中一个因为卡车运输途中起火搞砸了，但整体来说，这场突袭还是成功打出超大效果。SBU 还释放一段长达5分钟的空拍攻击片段，画面中不止炸到图95，还有 A50预警机、图22M 等战略机种，有些甚至飞弹都装好了，根本就是准备要起飞的状态。更猛的是，乌军无人机有些目标会回头再补一刀，确认真的炸烂炸穿，保证敌机完全报销。后来卫星图像也证实，至少2架图95被完全烧成骨架，100%报废，无法修复。不过这次最致命的其实不是毁掉几架飞机，而是对俄军心态上的震撼。你想想看，图95这种战略轰炸机一直被当成高高在上的存在，平常都是从几千公里外发射飞弹，根本不会靠近战区，安全的跟躲在保险箱里一样。结果现在呢，乌克兰告诉全世界，你以为安全的地方，我照样打给你看。虽然目前还不清楚总共摧毁了几架轰炸机，但从卫星图、影片跟情资来看，图95的现役机队至少损失了约15%，这对俄军来说是非常痛的。因为这种飞机根本无法补充，也几乎造不出来新的。理论上，俄罗斯是有图160这种更新型号可以补，但产能超低，速度又慢，想恢复战力至少得花上好几年。至于图95的接班人，也就是隐形战略轰炸机 PRKDA， 虽然已经进入研发阶段，这个我们频道有专题介绍，但距离正式服役还早得很。简单讲，现在俄军的战略轰炸力量就是打掉一架少一架，没有第2条生产线。这次突袭事件也顺便把俄军的基本面问题赤裸裸地摊开来看，无论是基地防御、情报保密，还是内部协调机制，通通都露馅。说穿了，图95会被打，就是俄方自己松懈，加上乌克兰的脑袋够灵，执行力也够狠。当然，也有一些军事观察家开始担心，这会不会打破某些默契？因为在旧版削减战略武器条约里，其实有一项默契是双方的核轰炸机要停在露天停机坪，让卫星可以直接看见，这样彼此才能互相确认你到底有几架，不会偷偷搞小动作。但问题是，新版的新削减战略武器条约已经没有硬性规定要停露天了。更何况，俄罗斯早在2023年就宣布暂停履行条约义务，现在根本是半退约状态。换句话说，乌克兰就算真的把这些飞机炸了，也站得住脚，因为这些飞机就是每天在飞来炸他们的平民跟基础设施，他们当然有权反击。图95这老怪物到现在还在飞，真的让人又佩服又无言。它老归老，但靠着那对超音速螺旋桨，还是能从几千公里外把战争带到你家头上。它早就该进博物馆，但如今还在天上咆哮。